忙碌夜宿们已经过了一段时间，现在他光离小鹿与贾乃亮的关系扑朔迷离，深受外界关注。近日又有网友挖到旧料，在距离17年12月底Boom和李小璐夜宿门爆出的前一个月12月初Boom和李小璐曾用同框拍立的 PO 照，而同一天贾乃亮却自己发微博自己一个人吃饭，吃瓜群众表示又添一个实锤，纷纷表示李小璐真是太过分了。